什么的，是一个叶子，树叶，知道吗？大家，你如果掉的话，别人一拳打到你了，我树叶，然后教练呢就拿个条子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真事儿。如果叶子掉了，马上就打过来。这样。就这样，夹着，当然这个地方也有，这个地方，因为你要这样的话，别人一边怼，棒切过来了，所以要护好自己。你看这个位置，我看好多运动员也是这样，是吧？这样，你给场上没让别人打，压着头也压下，这样的。头部、躯干、大腿，对，它有一点是腿部以下是不得分的，这个位置，躯干，这个位置，但是你要踢到这个位置，你要打到这个地方，算不算分？算。下背的。算。躯干。对，就是这个地方，躯干和大腿连接的地方，大家算哪个分？如果是算躯干的分还是算底下的分？1分，为什么？所以有1分嘛，你拿。讲解一下。啊，散打比赛比赛中，躯干这个位置是得2分的。头部，对，我一边讲啊，头部是先用脚打的话，用脚打2分，这个地方是2分，这个位置用脚的话是1分，但是你要踢到这个位置的话，躯干脚算哪个？往下算，不是这个不能用3分，你踢了1次不可能，散打里面最高的分值是2分，往下1分。有腰以下就是1分。对，这个腰和那个腿中间的也往下算1分。这是比赛的一个什么？中部就是胸部就是对2分，棒，这2分。对，1分。头的话是用你的脚打的话，击中的话是2分，用拳的话是1分。下面有，那先说一下竞技部位啊，你不能先讲得分的啊，先讲一下那个哪些不能得分，就是说哪些是禁止的动作。用头顶对方，还有肘膝，还反关节。别刚才说那个擒拿，你一下子把别人胳膊给卸掉了，这是不行的。用迫使对方的头先着地的摔法，有意的砸对方，这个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？大家仔细看一下。在这个不是慢一点，下体抱腿，他出拳，你抱腿，一个出拳，对，好，起来慢一点，走，抱起来，对，好，你看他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如果他往后故意让他的头着地，看到吗？这是不允许的。好，对，例如这样，你抱起来之后，把他腰抱起来之后，你看着他的头往下砸，这是不允许的。安全对。危险，那个伤害别人的。对，这个地方我这个说到这里，我想我在小时候打比赛的时候，我一脚踢了一个人，在正式的比赛中，我们比赛嘛，因为他就过来，你再过来一下。我是在1990几年的时候，他这样下潜想抱我的腿，我一个鞭腿，就直接躺了3个月，就差一点死了。差点死。对，差点死了。哎呀。其实这是正规的动作，只是他是这样抱着我，这是不允许的，应该是抱着头抱底，然后下潜抱腿，然后他是这样，一脚3个月躺了3个月。然后其实这个也是，后来，其实我这个动作做的是那个得分的动作，但是后来我看了家人还有什么挺惨的，对我影响也挺大的。后来我就打比赛一定要慢一点什么的，不能搞这个，因为我这个动作是正规的，知道吗？但是有的运动员，例如2个人，我做摔法的时候，我抱腿摔的时候，我把他摔倒了，我也故意倒地。但是我故意倒地的时候，我的肘，大家注意，你过来一下，你看我们2个人，你看我如果把他摔倒了，也倒地啊，倒地了，你看在没看到的时候，你看我的肘，我也故意倒地，砸到他头上了。哦，这样。直接砸在这个地方。这个病。对，这是很就以伤害对方。对，这个是很禁止的。
也是在武术中，在武德里面非常顶。好，这简单的一些那个空击练习啊。下面做一个两个人就是不接触的，就是散打一些实战模拟不接触的。你要接触的话就很容易受伤，不接触分开一点。好，停下来，对，好，走。多打动作，阿凯，动作打出来。他们基本的打法继续。我认为在各种武术之中，武术不管练任何项目的，我认为它主要是以拳脚来进攻。你不管路线，大家都说直线是最长的，时间是最慢的、最快的。所以说你最直接的方法就是直接进攻这种。散打也是，他摒弃了这种规则，直接走当当出拳。边腿也是，你看他的膝盖是直接对准的，棒直接发力的这种打出来的。所以我认为任何一个搏击都不会脱离这个原则，直接打。就是他们俩刚才做了一个动作，就比较和实战接近了。你看我做完动作，棒一下后，我得分之后，我等着他出动作，我抓他的动作。OK， 这种。好，阿凯打一架试一下，你们两个把那个，你不一定能拿冠军。是中国的一个冠亚军决赛。你看对方，看对方，他想把对方给晃下去，但是双方全部下累了，并不是有效的分。阿凯，等一下，让我看这里，我们慢慢活动。那这个得分了，看到没有？再来一次啊，看这个，再往前走一点，这个是没有分的。你看下一个动作啊，他怎么把对方推累的啊？接住鞭腿往下走，自己倒地把对方推累。你要知道，散打比赛中，你推2次累的话，你整场比赛就输了。推2次累。他已经推了1次了，你看这个动作，看到没有？再来一次啊！所以战术安排很重要。作为一个，你要了解裁判的规则，作为一个好的教练。好，从这开始。接住鞭腿下推，自己倒地先得2分，2分归类。自己先倒地，把对方晃下去，得2分，赢得比赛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很简单，只要你把这个散打规则，这个黑方是我一个小师弟，现在在北京队上。你只要把这个散打规则给掌握好，就很简单。
像玩游戏似的，不是说每天啊非得要死打的。作为一个教练员，不管练什么拳的，或者你有什么样的比赛项目，你要把规则给熟透、整透。应该是拳裝合格咯。这是我们上节课练的内容啊，就是练踢小鞭腿，得小分。好，到。下面。哦，2分。对，2分。2分就有了。对。这样送这样。慢慢的把力量打出来。好。阿凯动作，别打第2个反手，主动进攻，主动进攻。哎，得分。得分。好，得分。好，停，好。好，不错啊，快点，走，看到没有？你拉的力量，一拉上，把它摔倒，这种力量，你不是说定一下再走，给自动化，啪，直接挑摔倒了，这得是帮直接走了，自己能借助他的力量走。他踹我的时候，他的力量是在位移的。看我只要一侧身，看到吗？他这样踹不到我了，但踹不到我就直接就进去了。利用他的力量，4两拨千斤，借力打力也是太极拳的一个动作，就是借力打力这种走。好，贴身摔，这个是别摔哈，别摔。走啊！这种别摔。弓步拉完之后，就肩靠，按住他这个膝盖，别倒，再来一次。这膝盖伸直，不要扣。对，再来一次，快一点，快，不要反应，直接走，一拉直接做。啊，这干脆一点啊，这干脆一点。OK， 这个动作，跳，繼續。对，他绊他另一条腿，然后使他倒地，啊，少摔。不要，对，好，再来一次，不要太多，直接上步感觉一下，直接走。手先不要摇动，再来一次贴中间，不要贴2个点，好歹贴一条腿。